我来自很遥远的地方，我是一个外星人。我有一个男朋友，他是个地球人。窗外的阳光对我，你是不是见过？别跟我套近乎，今天的 我才不认识你这样的坏人。昨天的勇敢跌跌撞撞，你不消气，怎么可能在我救下的那个男人身上？原来你就是我要找的。外面人群里还有一个。上来，做你训练。这个家伙也没有想象的那么坏。外面人群里还有一个。难道你来我家那一次你就没有偷看过我洗澡？我又不是故意的，偷看的又能怎么样？这不一样。当年你母亲在大雨中去世，出于自我保护，你今后在每一次下大雨的时候，你会忘记自己认识的异性。霍拉，你怎么了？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为什么我还记得？我一直在等你，你可能够让我永远不会忘记的。我的失忆症好像好了，所有女朋友。那位，你们第一次见我是在哪？你给我听好，是我女朋友，你只能看见我一个人。请放开提拔。怎么回事？承认是为你吗？谁承认？是你主动的。你怎么会来啊？你们也是该死的担心你。二小六，为什么？前面有红绿灯，这些天不怕地不怕的，偏偏就怕过马路。有的时候，记忆会被淡忘，但是喜欢一个人的感觉是骗不了人的。他每一次都要看到你楼上的灯亮了，他才会放心的慢慢的离开。这是一种习惯，是喜欢人的一种习惯。过去我活得太冷，这一次我不想再冷下去。